疫情延烧，民众的生活压力也跟着提高，因此导致病痛找上门来。花莲有一名42岁的陈姓女子，没有感冒症状，却一直觉得喉咙卡卡的，甚至引发咳嗽。去看耳鼻喉科，一切正常，转诊到肝胆肠胃科才发现竟然是胃食道逆流作祟。最近听到咳嗽声，即使有戴口罩，仍旧不免遭人侧目，实在是因为武汉肺炎太恐怖。只是会让身体不舒服的原因很多，不一定真的中标。一开始的时候，因为一直觉得说喉咙卡卡有1-2周了，然后所以后来我就到耳鼻喉科去看诊。那耳鼻喉科的医师帮我做了检查之后，其实有发现说，我没有鼻涕逆流的现象，然后我也没有感冒的状况。花莲这名42岁的女子没有感冒，却老是觉得喉咙卡卡咳不停，转到肝胆肠胃科才发现竟然是胃食道逆流。后来就到了肠胃内科来看医师，医师就帮我做了一些检查，还有一些问诊之后，有确定说我应该是胃食道逆流。因为这波疫情的关系，大家情绪稍微比较紧绷一些，所以似乎胃食道逆流的病人有越来越增加的这样的一个状况。武汉肺炎持续延烧，民众的心情起伏不定，压力自然跟着来。最近胃食道逆流的患者的确有明显增加的趋势。为了避免民众担心过头，造成身体过度反应，医师说要学会放松。对于自己焦虑的时候的一些腹式呼吸的舒缓啦，或者到郊外的走走啦，很重要。面对看不到终点的疫情，除了做好勤洗手、戴口罩、保持社交距离外，维持轻松愉快的心情，不要过度恐慌，才能够有效战胜疫情。民视新闻赵永博，花莲报道。